现在第二首曲子大家已经看到有古筝抬出来了，这样。那第二首曲子是马丁尼老师的作品《声响》。好，那一样，我们欢迎那个就是古筝叶娟仁老师，还有亚特金音爵士重奏的演出，谢谢。真的是非常感谢邱在正文教基金会邱董事长，还有邱俊强执行长，他们这样子也给我们这样子一个发挥的舞台。然后我也看到今天来了这么多的来宾，让我也蛮欣慰的。因为我回国今年正好第十年，教书正好第十年，从我一刚开始到参加现代音乐的这种发表会，当代作曲家发表会。大概几十个人，常常都是自己作曲家带来的，到今天大家想到今天有三场音乐会在同时同一大概的时间，但是在三个不同的地方，都是现代当代作曲家音乐发表，但是我们这里能够有这么多人观众，这样也让我们知道整个这个这样子的一个推广，不但是邱在正文教基金会，他们从1991年成立。然后每一年的春季、秋季这两季的一个国文的发表，然后到今天怎么样？应该有20几年了，这样子推广，还有其他的像亚洲作曲家联盟台湾总会，或者是中华民国现代音乐协会，大家都在推广，能够今天这样子，让我也感到很高兴。想说真的很谢谢就是不管是像邱董事长这样子一个民间的企业这样子的投入，或者是一些学界大家组成的一些这种社会团体的努力，总希望让国文的作品能够多多的发表，然后厚植我们的文化的力量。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难得的大家的努力，今天有这样子的成果。好，不好意思，可能闲话太多了。我来讲到我这作品《声响》，这是一个对我来说是比较实验性的作品，因为我其实对国乐器了解不是这么样的很透彻，这个也比较实验性的作品。我这个作品来讲啊，第一个曲名《声响》，这个“声”不是声音的“声”，而是中国乐器“声”的“声”。主要的就是我借的就是弦乐器这个组合跟中国乐器的“声”有一个共同的一个可能一个特性，就是他们的音可以持续的不断的演奏下去，不但能够演奏单线条，能够演奏复线条。大家一起演奏，然后在这个声响持续当中逐渐的音一些改变，然后变成整个和声色彩的变化，这是我要探讨的第一个主题。所以说这个曲名声响的原因在这里。那第二个原因就是我在这一次整个曲子设计上面来说是用一个比较传统协奏曲的方式，就古筝是算是主奏，然后弦乐四重奏的话就比较属于伴奏，但是也不是纯伴奏的形式，这样的方法以后来探讨一个在一个比较长的时间里面比较一些静态跟动态的一个对比。我在这里静态的对比呢，主要就是在一些比较我们在节拍的记谱上比较小的方面，它的一些律动，然后比较大方面整个曲式整个曲子结构上面借由一些比较长的休止，这五个人都是瞬间停顿下来，这样子休止，然后跟他们的音乐线条演奏由短到长的这种比例关系，来探讨一下整个他们内在的互动产生的一种效果是怎么样子。这是我这个曲子这两个方面的。好，就简单介绍这边，谢谢大家，谢谢大家。Thank you.
接下来这首曲子，是那个陈世慧老师所写的《推枕着衣》哈，他是为了琵琶跟南管唱腔，还有弦乐四重奏的一首世界首演的曲子。那我们现在欢迎那个琵琶兼南管唱腔施云仙老师，还有雅特弦乐四重奏为我们的演出。各位好，我是陈世慧。张老师跟马老师把
讲得非常好，我要讲的话都讲完了，现在我只好还是提供一个非常感谢这个春秋月季跟邱在新基金会给我们这个机会，因为呢张老师跟我是32年前同场，这个自从在那个毕业的音乐会之后，我们就没有在同场，我们是国立专科同学，这32年，你想想看，今天的这个机会在你同场表演，实在是非常难得的事情。上一次写《琵琶》是为了被北方琵琶所写的。那北方琵琶后来的技术呢，越来越发达，越来越多。到后面呢，从那个横抱琵琶就变成直抱琵琶了。待会你们看这个我的师姐云仙，她还是横抱琵琶，因为呢，这个南管音乐它所要表现的不是炫耀的技巧，而是这个韵味。那这件事情对我这个现代作曲家来讲，真的很难呢。我这心里就觉得痒痒的，就是不让我炫耀技巧，不管是乐曲上的或是乐器上的炫耀技巧，这个实在是很可惜。但3番5次我都想要把北琶的声音弄出来了，但是我还是非常的克制。南管声音就是因为有它的一定的音位，我不要把这个北琶的声音给弄出来了。那何况我跟师姐已经讲过了，我说你就尽管弹你南管的那个样子出来就好了。是那个现代乐的事情呢，是我负责的。我跟侍卫这个现这个弦乐四重奏呢，我们要从你这边里面走出去，这个是我们的责任，就做你该做的事情就好了。对了，从南管里面走出，现代乐从南管里面走出去。之所以我会有这种感觉、这种想法，是因为3年前我回到台湾，在学了一年的南管吟唱跟那个时候我心里就有很大的一个感受。我的以前的那个北琶曲是把琵琶变成现代乐。